屯的火山国小争取到个人教育基金会10万块的经费，双方阁特别来签署到备忘录，要共同来推动到南投县的科学教育。个人教育基金会组团特别到草屯林火山国小，针对学校申请的 AI 智能食物保护机的计划，了解学生学习的情形，并且赞助10万块，提升师生科学研究愿望的机会。谢谢基金会赞助我们钱，然后在科展这里，我学到关于程式或者是如何组装机器。经费挹注，让我们在聘请师资或是设备的改善得到是非常这个及时雨，让我们有一个很大提升的动能。针对着火山国小成为赞助的伙伴，基金会表示真欢喜，双方签署合作的备忘录，共同推动南投县的科学教育。从这个4、5、6年级的学生就可以训练他们做科技的这个设计。基金会表示讲，为了支持全国各项教育甲文化提升，鼓励老师创新，开发囡仔多元的兴趣甲能力，所以讲环境有需要学校提出申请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